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给大家更新一下这个换脸工具。这个换脸工具呢，现在更新到了8.0。之前是3合1的工具啊，现在变成了4合1。那么它新加了一个换脸呢，就是我们前两天给大家发的那个猥琐大师，变成了4个工具合在一起。那么相应的体积呢，当然就变大了啊，32.8。这个大家自己看啊，有需要的可以自己下载。那么咱们简单的演示一下使用。这个得找它这个启动文件，在这儿啊，双击一下啊，启动速度很快。界面没什么变化，它就这个地方多了一个这儿，猥琐大师0.1.0，我们前两天呢给大家更新到了0.3.0，它这边版本的稍微低一些啊，大家看还是这个小框框，点这个取消，这样的话就是这个新加入的这个工具，这个大家如果说有下载过的话，应该是知道怎么用了啊，我们就简单跑一下得了。咱们证明它能跑就行了，这就出来了。上下两个，上面是目标啊，下面是输入，这样的。然后呢，我们还是随便找啊，这个吧，查找面部，然后选一个交换过来了是吧？然后呢，这个打开高清，在这个地方啊，这样就高清了是吧？这样它这个。查看人脸遮罩和人脸对比还在这个地方啊，我们前两天给大家更新的那个0.3.0的版本呢，这两个功能已经放到这儿了，还是比较方便使用的。有点卡，好吧，就这样，大家应该很了解了，这个咱们就不多说了，剩下就大家自己用吧啊，这玩意儿没什么太多可说的，今天就到这儿，大家拜拜。